如何指认一个在案发时已经死了24小时的人才是真凶？如何证明深情痛哭的未亡人才是冷血开枪的杀手？答案写在被篡改的时间里，藏在尸体开口说的话中。悬疑文千万，歪意占一半。小歪温馨提示：调低屏幕亮度。小说分解剧本正文要来喽！市公安局审讯室，据成浩集团总裁张成浩报毕书房，已过去5天，舆论持续发酵。那份结论含糊的现场符合自杀特征，但存在疑点无法排除的报告，将市局置于火山口。成浩集团那个号称要改变城市未来的晨曦计划前途未卜，更让这起富豪暴毙案充满了资本博弈的阴谋论色彩。上级限期破案的指令施压在每个人肩上的山。经过5天不眠不休的外围排查，所有线索都指向事件中的未亡人柳梦。她不仅是张成浩的妻子、集团副总裁、命案第一发现人，同时也是其巨额遗产第1顺位继承人。此刻，柳梦就坐在审讯桌对面，我在李建国队长侧后方，这个位置便于无死角的观察。他身着黑色套装，珍珠耳钉泛着冷光，面容憔悴，但一种深植于骨髓的镇定与得体构成了他的防御工事。他是解开谜题最关键的钥匙。我的工作是鉴定这把钥匙能否打开真相之门。李队完成权利义务的告知程序后，语气陈肃却不失礼节：刘女士，节哀，感谢你配合调查。我们需要核实一些基础情况，请问案发当晚你大概是几点回到家的？柳梦未语先哽咽，姿态柔弱却精准。大概7点半左右。那天中午我特别累，到家听保姆刘姐说程浩又在书房忙，心里就很不是滋味。她自然地将话题引向情感轨道，用带着追忆的温柔语调继续：李队，我和程浩感情一直很深，这么多年风风雨雨，我们是夫妻，更是并肩作战的伙伴。儿子乐乐是我们最珍贵的礼物。李队没有打断他的情感渲染，只是平静地追问：也就是说，近期你们夫妻感情稳定，并没有激烈的私人矛盾？柳梦迅速抬头，语气坚定：没有，绝对没有，就是工作压力大，但感情基础非常牢固。他接着继续用悲伤的语调叙述案发当晚，我心疼他，就去热了杯牛奶，8点整送进书房。他正对着电脑，眉头紧锁。他摘下眼镜，很重地叹了口气，拉住我的手说：小梦，辛苦你了，等这个坎过去，我一定好好陪你和乐乐。就在他说到拉住我的手这个关键动作的瞬间，我平静地插了一句，声音不高，却足以打破他精心营造的情感节奏。他拉住你的手时用的是哪只手？你还记得他手心的触感吗？是温还是凉？柳梦微微一怔，眼神有瞬间的闪烁，随即化为更深的悲伤，哽咽着回答我的问题：是右手吧？太慌了，记不清了，只记得手心有点凉，所以我才更心疼。他迅速将话题引回安全的深情轨道，继续叙述案发当晚，然后他才说起资金方案。他觉得我的方案太激进，担心风险。我们确实争论了几句，但完全是工作分歧。柳梦的语速稍稍放缓，仿佛在努力回忆。大概8点1刻的时候，我看他实在疲惫不堪，不忍心再打扰，就让他静一静，自己先回主卧了。他报出的时间精确到8点1刻，在经历如此巨大的创伤后，对非关键时间点仍保有如此清晰的记忆，这不合常理。一种高度计算过的痕迹隐约浮现。我等待他话音落下片刻，平静地插入一个新的问题，声音不高，却足以打破他刻意营造的悲伤节奏。8点1刻，这个时间点很精确。在经历丧夫之痛后，你对当晚时间的记忆似乎清晰的异乎寻常。柳梦微微一怔，眼底那丝慌乱如电流般转瞬即逝，迅速被更深的悲伤覆盖。我当时下意识看了好几次表，他的声音有些颤抖，因为我心里一直在挣扎，是继续跟他商量，还是让他休息。那一刻我记得特别清楚，因为我最后下定决心不能再逼他了。他的解释流畅且富有感染力，但那份挣扎过于仪式化，看表的理由更像是一种预先准备好的说辞。我不再追问，只是将这个精心雕琢的时间点默默记下。可快到凌晨1点的时候，他的声音开始不受控制的颤抖，精准地报出了这个时间点。我听到书房传来一声闷响，我跑过去推开书房门，就看到他再也说不下去，泣不成声。凌晨1点，一个声称在极度悲伤和慌乱中的人，对非关键时间点的记忆却精确到分钟，这与真正处于创伤应激状态下的记忆模式完全不同。过于精确的数字更像是经过反复确认或编排后的结果。凌晨1点，李队的声音立刻响起，沉稳而富有压迫感。这个时间非常晚，你是如何准确判断时间的？是看了钟表，还是被惊醒后估算的？我注意到柳梦的肩膀机不可察地绷紧了一瞬，她沉默了片刻，才低声回答：我瞥了一眼床头的电子钟，时间大概是12点50几分，差几分钟到1点的样子。我印象很深，他将时间点模糊成12点50几分，并将记忆锚定在电子钟上。这种欲盖弥彰的精确加深了我的怀疑。12点50几分，差几分钟到1点。李队重复了一遍，语气沉稳却带着压力，随即话锋一转：好，那么你听到的闷响具体是什么样的声音？声音很大吗？像什么物体发出的？李队的问题衔接的恰到好处，他没有在时间点上纠缠，而是利用他给出的答案顺势切入对声音的质询。我看到他的手指无意识地绞紧了衣角，目光低垂，声音不是特别响，但夜里很静，所以听到了像是有什么东西倒地的声音。我也说不好，当时太害怕了，不是特别响，却能将人从睡眠中惊醒。这个描述与他之前声称被闷响惊醒的说法在逻辑上难以自洽。李队将问话的主导权交给了我，我翻看着手中的平板，问出了一个看似无关的问题：刘女士。我抬起头，语气平静：你的车在19点28分入库，但智能门锁日志显示玄关廊灯在19点41分才亮起，这中间的13分钟你在哪里？柳梦的神色没有任何波动，仿佛早已料到那天特别累，我在车上眯着了。司机王师傅叫醒我后，我可能又在车里坐了会儿，回了条信息，具体多久真没留意。他轻轻叹了口气，带着恰到好处的疲惫。王师傅最近家里事多，人也挺心不在焉吧？
可能叫醒我时也没看时间吧。他的回答过于流畅，甚至连司机可能存在的疏忽都提前铺垫好了。这是一套完美的说辞，我没有纠缠时间点，立刻切入更核心的矛盾。根据保姆刘阿姨的证词，我看着她的眼睛，案发前3天，你都嘱咐她先生需静养，9点后不必送宵夜，为什么案发当晚你主动打破规矩？柳梦的嘴角泛起一丝苦涩，眼中瞬间盈满泪水。就是因为前几天看她状态差，我才严禁打扰，但那晚她情绪格外低落，手心冰凉，我实在心疼，就想破例看看她。没想到这杯牛奶成了永别，心疼一个无法证伪的理由，她成功的将打破规矩的行为包装成了深情的证据。刘阿姨还证实，你们已分房1年有余。我微微前倾，当你听到来源不明的闷响时，作为母亲，你的第一反应是什么？是冲向声源，还是先确保儿子乐乐的安全？柳梦脸上的悲伤瞬间凝固，瞳孔机不可查地收缩了一下，她沉默了几秒，声音带上后怕的颤抖。我当时脑子里嗡的一声，一片空白。程浩身体不好，我第一反应就是他是不是出事了？乐乐房间在另一边，很安静，我根本来不及想，就本能地冲过去了。他用手捂住脸，肩膀耸动，现在想起来都后怕，万一乐乐有事，我真是个不称职的母亲，用关心丈夫的本能来覆盖保护儿子的本能，很聪明的辩解，但一片空白和本能在行为逻辑面前说服力有限。他的指尖在微微发抖。我没有给他喘息的机会。还有一个关键问题，你听到了闷响，但住在楼下离书房更近的刘阿姨证实，她当晚未听到任何异常动静。我稍作停顿，让矛盾在寂静中发酵。请你解释，这个能惊醒你却未能惊醒离声源更近的人的闷响，它究竟有多大？从何而来？柳梦的嘴唇瞬间失血，眼神闪烁。我不知道，也许刘姐睡得太沉，或者声音不大，只是我睡眠浅，心里惦记程浩，所以警觉一个能被描述为闷响并能将人惊醒的声音。我平静地施加压力，其能量足以产生可被感知的震动。刘阿姨卧室门卫紧闭，按常理她不可能完全听不到。柳梦的嘴唇微颤，目光低垂，盯着桌面，陷入了沉默。她的脖颈僵硬，仿佛承受着无形的重压。李队与我交换了一个眼神，我们都清楚裂痕已现，但防线未完全崩溃。李队会议沉声道：“刘女士，讯问暂停10分钟，请你留在这里，仔细回顾刚才的谈话内容，尤其是时间点和声音的问题。”柳梦僵硬的点头，目光死盯着桌面，食指紧紧交缠。那竭力维持的镇定外表下，裂痕已如蛛网般蔓延。审讯室的门在我们身后关上，走廊里冰冷的空气扑面而来。我们走到走廊尽头的窗边，李队递给我一支烟，声音带着疲惫后的沙哑：“你怎么看？”他这套为情所困，为子则刚的说辞倒是情真意切。我没有点燃烟，看着窗外沉入睡眠的城市灯火。故事很完整，但有几个关键的物理细节他解释不了。我转过身，李队转过头。第一个是声音，我开始梳理已知的矛盾点。他描述听到闷响并惊醒，但住在楼下离书房更近的保姆刘阿姨当晚并未被任何声音惊醒。一个能惊醒楼上主人的闷响，却未能惊醒楼下离声源更近的人，这不符合声音传播的基本规律。我们需要彻底查清当晚刘阿姨未被惊醒的真实原因。李队若有所思地点头，没错。还有他儿子乐乐的房间也在同一层，孩子对夜间异常声响通常更敏感，但根据他的描述，孩子整晚安睡，毫无反应，这一点也需要核实。对，这是第二个矛盾点。我接过话，一个母亲听到来源不明、性质不明的异响后，她的本能反应与不顾一切冲向危险源的描述，在行为逻辑上存在断裂。下一个阶段，我们必须重点核实当晚乐乐的真实状态，以及柳梦冲向书房前是否对儿子采取过任何保护措施。我停顿了一下，让思路更清晰。第三个需要查实的是那杯牛奶，他声称是出于心疼送去的，但保姆证实，案发前连续数日，他都严禁晚上送任何东西打扰张程浩。他打破自己定下的规矩的动机，仅仅用心疼解释太单薄。我们必须彻底分析那杯牛奶的成分，还原它被端进去前后的每一个细节，这能帮我们判断那杯牛奶在当时究竟扮演了什么角色。还有时间线，李队补充道，他给出的几个时间点过于精确，尤其是在巨大创伤后，这不合常理，需要结合监控、手机日志等客观证据，把案发当晚他的行动轨迹精确到分钟，挤压掉任何模糊和编造的空间。这不是我们在刻意刁难他。李队深吸一口烟，缓缓吐出是他的供词里这些无法自圆其说的物理矛盾，逼着我们不得不往这些方向查。是的，我点点头。下一个回合，证据会开口说话。夜色渐沉，下一个回合的较量已经在证据的沉默中拉开了序幕。审讯室内气氛凝重，连续的问询和证据展示在柳梦脸上刻下了疲惫，但她微微扬起的下巴昭示着她的斗志。李队翻开笔录本，目光沉稳地看向柳梦。刘女士，我们需要更全面地了解案发前你的家庭关系，尤其是成员间的相处情况。根据资料，张程浩先生的长子张明轩今年25岁，你并非他的生母，对吗？柳梦点了点头，声音带着沙哑但清晰。是的。李队顺势推进，语气平稳却带着引导性。根据年龄推断，你与张明轩共同生活时，他已接近青春期，请问你们平时的相处模式如何？是否存在难以调和的矛盾？柳梦深吸一口气，迎上李队的目光，那股压抑已久的情绪仿佛找到了宣泄口，疲惫依旧刻在他的眉宇间。但一种是你们非要问的决绝，取代了之前的防守姿态。相处模式矛盾，他的嘴角泛起一丝苦涩到极致的冷笑。李队，沈法医，事到如今，
有些家丑，我也不得不说了。他没有直接回答有无矛盾，而是用带着破釜沉舟的语调开始了他的讲述。外面看着光鲜，里头早已千疮百孔。我和程浩的婚姻如此，这个家更是如此。他稍作停顿，仿佛在积聚勇气，然后猛地将矛头指向核心。真正的威胁和羞辱，正是来自我的继子张明轩。接着，他用极其充满画面感的语言，详细描述了所谓的威胁和羞辱。夏天，我在家穿一条真丝睡裙，他会故意靠在2楼的楼梯转角，目光像刷子一样，毫不避讳地从小腿一路看到胸口，然后慢悠悠地说：“柳姨，你这身段，穿这种裙子真是绝了，我老爸太幸福了。”那不是赞美，是打量货品，是羞辱。还有一次，我偏头痛发作，提前回卧室休息，他没敲门就直接推门进来，手里拿着杯水，说：“柳姨，听说你不舒服，喝点水。”人就直接坐到床沿，手伸过来要探我额头，我吓得往后缩，他反而笑了，说：“躲什么？我还能吃了你？”那种理所当然的亲近感让我浑身发冷。家庭聚餐有客人在场，他都能当着他爸的面举着酒杯对我说：“爸，你真幸运，能天天守着柳姨这么个妙人，我要是早生几年，肯定追柳姨就没你什么事了。”张程浩只当是玩笑，骂他没大没小。可你们知道吗？柳梦的指甲掐进了手心。他说这话时，桌子底下，他的脚一下下地蹭我的小腿肚。他抛出最严重的指控，声音因恐惧而尖利。案发前4、5天，晚上快11点，他喝得烂醉，直接撞开我卧室门。他靠在门框上，满身酒气地对我说：“柳梦，别在我爸这棵老树上吊死了，他还能活多久？这个家迟早是我的。你现在识相点，对我好点，将来还能有你的位置。”然后他就朝我扑过来，想抓我的手。我抓起床头柜上的水晶烟灰缸对着他，他才冷笑着，摇摇晃晃地退出去。在他这段声泪俱下的控诉尾音刚落，审讯室陷入短暂寂静的瞬间，我平静地插了一句，声音不高，但足以打破他精心营造的情绪氛围：“刘女士，听你的描述，你对张明轩先生这种扭曲心理的成因，似乎有着超越寻常的深刻理解。”柳梦微微一怔，眼底那丝掌控节奏的自信瞬间冻结，闪过一丝猝不及防的慌乱。她迅速垂下眼帘，在抬起时已被更深的悲伤覆盖。沈法医，我不是这个意思，我只是觉得可恨之人也有可怜之处。他的反应极快，迅速回避了共情陷阱，重新巩固了受害者立场。柳梦的声音带上了一种复杂的怜悯，看向李队和沈成：“我知道你们可能会觉得明轩是个品行败坏的纨绔子弟，但说句可能不太合适的话，他变成今天这样，程浩有不可推卸的责任。”他微微停顿后，说出一段往事：明轩小时候，他母亲，也就是程浩的前妻，因为无法忍受程浩一心扑在事业上，最终选择了离婚，去了国外，几乎断绝了往来。那一年，明轩才10岁，一个10岁的男孩，正是最需要母亲关爱又崇拜父亲的时候。可他母亲走了，程浩又只顾着工作，对明轩只有物质上的无限满足和学业上的高压要求，几乎没有情感上的交流和陪伴。明轩是在极度父爱缺失和母爱剥离的环境里长大的，他内心对母爱，或者说对年长女性的温柔关怀，有一种病态的渴望和依恋。同时，他对程浩又积压着巨大的怨恨。我和程浩认识的过程，并不像外界传的那样，柳梦的语气带着难堪和认命。我那时只是他公司的一个普通项目经理，是一次很偶然的机会，我们在一起了。后来我怀了乐乐，程浩他才娶了我。他苦笑了一下，充满了自嘲，说白了，我是母凭子贵才进了这个家门。程浩娶我，只是为了给乐乐一个名分。现在回想起来，多么讽刺啊！柳梦的嘴角泛起苦涩的弧度。程浩想用一个新的家庭来弥补旧的裂痕，而结果呢？我非但没能温暖这个家，反而让明轩的扭曲变本加厉。所以，李队。沈法医，他总结道，声音悲凉，这个家的悲剧从一开始就埋下了种子，而我就是那个被摆在这个裂痕上的既尴尬又危险的棋子。他声泪俱下的将嫌疑引向张明轩，这样一个对继母有非分之想，又对父亲充满怨恨的儿子，在父亲突然死亡后，你们说我最该害怕的人是谁？我等待他话音落下，目光平稳地锁住他，将他自己的供词作为武器，直接掷回。妻子，这是你自己用的词。我刻意停顿了一下，让这个词语的冰冷含义在空气中凝结。你说你是一颗被摆在裂痕上的棋子，那么当你这颗棋子发现自己不仅无法弥合裂痕，反而让整个棋盘走向了彻底崩塌时，我的身体微微前倾，语气依旧平稳，却带着一种不容回避的质询。你真实的感受是什么？是作为棋子的悲哀和认命，还是不甘心？柳梦的呼吸猛地一滞，他交握的双手指节骤然攥紧。他看向我，眼神里第一次超越了警惕，闪过一丝惊慌。我能有什么感受？他勉强维持着苦笑，声音却带上了一丝不易察觉的僵硬。避重就轻，我只能尽力做好我的本分。他近乎本能地拒绝回答真实感受，防守极其严密，避免了任何可能暴露其动机的情绪。李队并未直接回应他的控诉，而是冷静地抛出保姆证词。刘女士，根据我们依法询问保姆刘桂花所得证词，他证实张明轩看你的眼神不太对劲，也确实说过柳姨比公司那些小姑娘有味道多了这类轻浮话，这部分与你陈述一致。他话锋一转，语气加重。但是刘桂花明确表示，她并未听见任何张明轩闯入你卧室的动静。柳梦的反应极快，她泪眼婆娑，语气里满是委屈。李队，刘姐住在楼下，我的卧室在走廊最尽头，隔音尚可，她听不见很正常。我平静介入两人的对话，我们核查了张明轩案发当晚的行踪，根据其女友林玲的证词和酒店监控显示，张明轩在晚8点半至近10点确实在酒店，近11点返回，这中间存在近1小时的空白期，他无法提供具体去向。我刻意停顿了一下，让这个时间空白的含义在寂静中沉淀，才继续用清晰的语调说道。同时，林玲证实张明轩确实有恋母情节，欣赏成熟有风情的女性，并常抱怨父亲专断，父子关系紧张，这些与你的部分感受有吻合之处。柳梦情绪激动，看他有1小时说不清去哪了，他对我有那种心思，又恨他爸，
完全有动机，我怎么能不害怕？李队并未被他激动的情绪带偏，他冷静地摇了摇头，目光如炬地盯住他，语气沉肃，带着不容置疑的逻辑力量。我们也询问了张明轩本人，他承认与父亲关系恶劣，但坚决否认所有骚扰指控，称案发当晚是心里憋火，出去都疯了。你指控他醉酒闯卧室，却无任何旁证。你如何证明你的话不是出于主观臆测，甚至虚构？柳梦如同受到巨大侮辱，声音颤抖。他当然会否认，谁会承认这种龌龊事？我一个女人在这种事上撒谎，对我有什么好处？除了让自己更难堪吗？你们可以去问公司里的人，谁不知道他看我的眼神不对劲？刘女士，我们暂且搁置张明轩的问题。李队适时转换方向，引入新线索。我们了解到，集团副总赵东作为公司元老，近期在晨曦计划上与你的管理理念存在严重分歧，甚至有过公开争执。你是否与他存在私人恩怨？柳梦的眼中闪过一丝极快的警惕，但迅速恢复冷静。工作上有分歧是正常的，但赵总最近确实越来越激进，几次想绕过我，直接推动一些风险极高的方案。我们为此争执过，程浩还因此训斥过他，让他尊重我的职位。我继续施加压力，将我们掌握的另一组事实清晰抛出。根据公司其他高管及赵东秘书的证词，你们近半年私下会面频繁，且多次选择在非公司场所，这似乎已经超出了普通工作分歧的范畴。问题抛出后，审讯室陷入了短暂的寂静。我的目光紧锁着柳梦，她的双手又死死地绞在一起，想必内心正在进行着激烈的权衡和挣扎。这种沉默持续了将近1分钟，最终她仿佛被逼到了悬崖边缘，深吸一口气，抬起头的瞬间，眼神变得空洞而绝望。事到如今，我没什么好瞒的了。他声音破碎，带着一种彻底的疲惫和屈辱。赵东他一直在逼我。6年前，他约我去郊区的一处私人会所谈事。那晚，他灌了我很多酒。后来就发生了关系。他叙述时目光涣散，不敢与我们对视，完全沉浸在那种不堪回首的恐惧里。从那以后，他抬起头，眼中充满了真实的恐惧，声音带着颤抖。他就用这个要挟我。他说程浩生意越大，胆子越小，早晚要完，只要我跟他合作，等程浩之后，他能保证我和乐乐的利益，甚至能让我实际掌控公司。紧接着，他将话题迅速引回案发当晚。案发那晚，我听到书房的声音，第一反应就是害怕，我怕是不是赵东等不及了，提前来了，和程浩撞上起了冲突。我怕我们的关系暴露，才慌了神冲过去。一个被长期胁迫的人，在吐露真相时不该如此条理分明。他的讲述依旧像在完成一个预设的流程。我将笔尖轻轻点在笔录本上，没有继续追问。此刻的沉默比任何质问都更有力量。李队合上笔录本，我们一前一后走出审讯室，隔音门在身后合拢，将柳梦和那片弥漫着香水与压抑的空间隔绝。走廊里，凌晨的寒气透过窗缝渗入，刺人骨髓。他这次交代的内容，李队递给我一支烟，声音沙哑，把水搅得更浑了，是故意搅浑的。我将烟捏在指尖，没有点燃。张明轩的骚扰，赵东的胁迫，每个故事都足够黑暗，但每个都留有余地。他在试探我们的方向。李队望向窗外泛白的天际，3个方向。张明轩有动机，有时间空白；赵东有利益牵扯，有私情，再加上他自己的供词漏洞。你觉得重点在哪？不在他说了什么，我的目光落在虚空中的某一点，而在他没说完的部分，您发现没有？他指控张明轩时细节饱满，但提到赵东，尤其是私情，语言概括，更像在陈述一个故事梗概。李队若有所思，他在控制节奏。没错，我停顿了一下，但这种控制本身就是破绽。他太急了。李队揉着眉心的手停下。所以你认为突破口就在赵东身上？我的语气肯定。他抛出私情，就是为了掩盖某种更关键的东西。必须彻查赵东案发前后的每一个行踪，挖出他们之间真实的利益链条。远处传来早班民警的脚步声，新的一天即将开始。但对我们而言，这场暗夜里的博弈才刚刚进入最关键阶段。答案，我轻声说道，仿佛怕惊扰了走廊里流动的真相，就藏在赵东和柳梦的利益链条里。灯光惨白刺眼，我看着对面的柳梦，她疲惫的面容上，那双眼睛却像淬了火的琉璃，戒备而锐利。李队双手交叠在桌上，身体微微前倾，目光如炬地锁住他。他沉默的那几秒钟，房间里的空气仿佛凝固了。刘女士，他终于开口，声音低沉冷峻。上一次问询，你陈述了与赵东副总存在的复杂关系，并声称他胁迫你。他刻意停顿，让胁迫2字在空气中凝结。我们需要你就这一关键指控提供更具体的细节和证据。柳梦微微点头，声音沙哑，我明白。李队，他的顺从里带着一种精心丈量过的疲惫。李队目光锐利，刀刃直指核心。你说赵东胁迫你，那么在晨曦计划上，他具体是如何逼迫你就范的？每一次接触的时间、地点、内容，我注意到柳梦的眼神微不可察地闪烁了一下，但迅速平静如水。该说的我都说了，过程并不光彩。他轻轻叹息，巧妙地转移焦点。你们去问赵总本人，或许他能给出更完整的版本。李队没有被他带偏节奏，他并未继续纠缠细节，而是沉稳地切入一个新的维度。好，那我们换一个角度，我们核查了赵东的财务状况。案发前1周，他的一个秘密账户收到一笔50万汇款，来源是开曼群岛的空壳公司。刘女士，对此你是否知情？我看到柳梦的脸颊肌肉机不可察地绷紧了一瞬，但随即她脸上浮现出悲愤的潮红。李队，她的声音带着被质疑的颤抖。赵总负责海外业务，有私人资金往来很奇怪吗？你们凭什么断定这就与我有关？我介入对话，将证据的棱角磨得更为锋利。这笔钱的收款时间恰好在你与赵东因晨曦计划争执最激烈的时期，金额精准，来源隐蔽，这更符合一笔预付款或封口费的特征，而非正常的商业往来。请你解释。柳梦的呼吸骤然急促，她不再看我们，而是盯着桌面，仿佛在下巨大的决心。最终，她抬起头，眼神变得空洞，
仿佛所有的力气都被抽干。好，既然你们非要如此逼我，他声音沙哑撕裂。事到如今，我没什么好瞒的了。赵东胁迫我，根本不是为了什么可笑的私情，是因为他手里握着能彻底毁掉我和乐乐的真正把柄。什么把柄？李队立刻追问。乐乐，我的小儿子乐乐，他不是张成浩的亲生骨肉。泪水从他眼中涌出。是谁的？是赵东的。一阵沉重笼罩了审讯室，李队深吸一口气，语气愈发严峻，像锤子敲打着他的心理防线。你隐瞒如此致命的秘密，现在突然坦白，你的动机是什么？说清楚，从头到尾。柳梦仿佛被这句质问彻底击垮了防线。柳梦闭上眼睛，脸上每一寸肌肉都写着痛苦。她开始讲述，从6年前的会所，到醉酒，到发现怀孕的恐惧，到因体质特殊无法堕胎的侥幸，再到欺骗张成浩后的愧疚与维系。她的叙述充满了细节，情感饱满，屈辱、恐惧、无奈交织，将一个被命运拖拽的女性悲剧描绘得淋漓尽致。她说到赵东如何用裸照和乐乐的头发展开胁迫，如何用张成浩的病情和乐乐的未来威逼利诱，最终如何逼他里应外合，由赵东动手制造自杀假象。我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乐乐，我是一个母亲，我只能被他拖着一步步走向深渊，你们明白吗？他泣不成声，浑身发抖。等他终于说完，审讯室里只剩下他压抑的抽泣声。我没有立刻说话，让这份寂静持续了几秒，才平静地开口。刘女士，即使你的故事成立，我看着他的眼睛，但有一个逻辑问题，如果赵东是唯一握有这秘密的人，一个真正想保护孩子的母亲，最合理的做法应是坚决否认，让秘密永埋。你为何主动向我们坦白，坐实乐乐的污点？他显然没料到我会抛开情节，直击逻辑核心，一时语塞，眼神慌乱的闪烁。我太害怕了，我怕你们迟早会查出来，我想争取坦白，我没有给他任何圆谎的机会。在他话音未落之际，便切入了下一个问题，语气依旧平稳，却不容置疑。还有一个情况需要你解释，你家保姆证实，半年前张成浩先生曾有一段时间对乐乐态度异常，抱着他男不像。张明轩也曾多次酒后嘲讽乐乐长相，这是否意味着张成浩先生对乐乐的身世早已产生怀疑？柳梦的脸色瞬间煞白，像被抽干了所有血色，她的身体既不可察地后仰，一种本能的防御姿态陡然而生。他是有点疑心，但我解释清楚了。他的声音尖利，语速快得不自然，解释清楚了这几个字，在他仓促的重复下，显得异常苍白空洞。时机已到，李队与我对视一眼，从文件夹中取出了那份准备已久的证据。他没有急于宣读，而是先将文件的封面朝向柳梦，让他看清那权威的司法鉴定机构的徽标。刘女士，李队的语气沉肃如铁。张成浩先生的私人律师证实，就在案发前1周，张先生秘密委托他进行了一项司法亲子鉴定。他刻意停顿，让这个致命的信息在寂静中发酵，然后才制出了那枚炸弹。这份由张成浩先生亲自委托的最终鉴定报告显示，遗传学分析结果支持张成浩是张明乐的生物学父亲。柳梦的反应如同被高压电流正面击中，他整个人从椅子上弹起，又被安全装置拉回，身体控制不住的剧烈颤抖。他的眼睛死死盯着那份报告，仿佛要用目光将它烧穿。几秒钟的窒息般的死寂后，一声混合着绝望与崩溃的尖笑撕裂了空气。不可能，他怎么会？假的，这是你们伪造的，你们想害我，你们想害死我的乐乐。女警迅速上前按住了几近癫狂的他，这彻底的失态完全符合谎言被彻底戳穿后的本能反应。突然他抬起头，脸上泪痕未干，但之前所有的疯狂与混乱如同被一只无形的手瞬间抹去，切换速度快得令人心悸，取而代之的是一种冰冷的清醒，以及一种掺杂着恐惧的顿悟。等等，他的声音嘶哑，但语调平稳的可怕，与片刻前的歇斯底里判若两人。我好像终于明白是怎么回事了，一个更可怕的真相。李队厉声呵斥：柳梦，你在编造什么？我不是在编造。他的目光锐利如刀，依次扫过我和李队的脸，仿佛在评估我们是否能跟上他的思维。我是在把所有的碎片拼起来。赵东，他根本不是在胁迫我，他和我一样也是棋子。不，他刻意停顿，加重语气，他是主动扑向猎物的猎手。接着他以一种近乎分析报告般的冷静语速开始阐述他的新理论：赵东如何与张明轩暗中勾结，如何利用他作为跳板，最终计划如何将一切罪名嫁祸于他，让他成为完美的替罪羊。他精准地将神秘汇款时间空白等所有矛盾点都编织进了这个内部合谋的叙事中，将自己重新塑造成最终的受害者。李队指出这仍是一面之词，他则激动地要求我们去查证，眼神深处那丝冰冷的得意一闪而过，那不是慌乱，而是一个赌徒在押上全部筹码后期待着局势翻转的狂热。审讯暂告段落。第3次审讯结束后，侦查员带来了颠覆性的消息。